在电锯人中，女性角色的存在并不是很多，但这些女性无论是女主还是女配，最后的结局都只有一个字，那就是死。今天小妹就来跟大家聊聊电锯人中九位女性角色结局。废话不多说，我们发车。第九位，蜘蛛恶魔。这个恶魔平日会伪装成人类的模样，因为外形同人类相近，所以也算是比较友好的存在，但他依旧是马奇马的一个炮灰，被马奇马支配跟枪支恶魔战斗之后，在电刺等人被圣诞老人打入地狱后，马奇马将他献祭，成功的把众人带回了现实之中，到头来就是马奇马的一个工具人罢了。第八位，天童。天童因为受到过枪支恶魔的袭击，所以为了复仇才选择成为恶魔猎人，曾帮助马奇马准备好了神射，蒙上眼睛等待马奇马处决枪击犯，跟马奇马一同回到总局后，受马奇马所托跟早川秋进行了面谈，成功将早川秋说服回归，引导早川秋跟未来恶魔签订契约。在电刺被各国刺客盯上后，负责保护电刺，不过路途中被不死兄弟白富击杀。天童死后，马奇马就利用他的恶魔能力沦为了马奇马支配的工具。第七位，泽杜西。他是民间的一个恶魔猎人，跟蛇之恶魔签订了契约，在出现的时候，泽杜西就是为了获得电锯恶魔的心脏，所以跟枪支恶魔签订了契约。他不仅看破了早川秋的刀法，还利用自己的恶魔能力将基野杀死，并且获得了基野的幽灵恶魔能力。不过在跟早川秋对战的时候，幽灵恶魔被早川秋击杀，他也被东山小红俘虏，但是在被马吉玛审问之前，就因为和枪支恶魔的契约而被灭口了。下面这位就是在设定上来自中国的恶魔猎人了。在电锯人中，他是一个具有百合倾向的恶魔猎人，更是被誉为了最初的恶魔猎人。第六位，光熙。光熙是一位来自中国的恶魔猎人，原本和岸边进行过搭档，其恶魔能力是箭矢恶魔，可以发射箭矢进行进攻，被圣诞老人誉为了最初的恶魔猎人，能力十分的强大。在发现了电刺之后，跟岸边和吉田宽文发生打斗，当时一战将二人打飞出了大楼，不过却在地狱之门打开后见到了暗之恶魔，被瞬间肢解，死亡之后就成为了被马奇马支配的工具人。马奇马跟电刺一战中再次被击杀，结局非常凄惨。第五位，雷赛。雷赛就是炸弹恶魔了，他当初是苏联军队的一个试验品，经过了十分严格的训练，被派出去夺取电锯恶魔的心脏，伪装成了咖啡店员跟电刺进行接触，被识破后跟电刺等人对战，当时他肢解炸掉了电刺的左臂，不过却被电刺一同捆绑起来坠入海中，醒来后承认自己失败便选择离去，因为心中已经爱上了电刺，所以雷赛便打算回到咖啡馆中，却被马奇马拦了下来，最后被天使恶魔在暗中用枪贯穿了心脏，临死前望着电刺在咖啡馆的身影，闭上了眼睛，然后成为了马奇马支配的武器人。第四位，东山小红。东山小红虽然作为一个政府人员，但是本身胆小怕事，无法很好地控制自己的能力，跟电刺等人处理永恒恶魔的时候，曾想过杀掉电刺摆脱永恒恶魔，十分惜命而且爱钱，经历了暗之恶魔事件后，这才选择了辞职离开部门。东山小红可以说是第一季作品中唯一一个存活下来的女性了，最后她也成为了一个汉堡店的打工店员，在电刺击败马奇马后躲了起来，一直胆小地生活了下去。下面这位就是夺走电刺初吻的那个人物了。在电锯人中，他夺走了电刺的初吻，不过却给电刺留下了最为恐怖的回忆。第三位，基野。基野是特异四哥的前辈，带领电刺等人去打倒永恒恶魔，他曾经和早川秋是搭档，教会了早川秋抽烟，跟电刺约定了如果他能够打倒永恒恶魔就给他一个舌吻，不过在后面庆功宴上吐在了电刺口中，让电刺获得了一个难忘的初吻。在泽都西对于特异四哥发起进攻的时候，基野被刀之恶魔击伤，献上了自己的一切换来幽灵恶魔的协助，不过最终幽灵恶魔被蛇之恶魔一口吞掉，基野的身体也就逐渐消失而亡。第二位，帕娃。帕瓦是在森林生活的血之魔人，在自己的小猫被蝙蝠恶魔抓走后，为了救出他成为了特异四组的人，在初次和电刺见面时就用电刺猥琐的梦想诱惑他来帮助自己救出小猫，将电刺骗入了蝙蝠恶魔的陷阱，不过电刺成功击杀了蝙蝠恶魔救出小猫，也让帕瓦改变了对于电刺的态度。在经历过暗之恶魔和枪支恶魔的事情后，帕瓦为了安慰心情失落的电刺，准备了生日蛋糕给他庆生，不过却被马吉玛在电刺面前击杀。在马吉玛对战电刺的时候，帕瓦留在电刺体内的血液被波奇塔唤醒，成功复活救走了电刺，不过帕瓦也被追兵打成重伤，将血液输给了电刺后正式死亡。第一位，马吉玛。作为第一季中的女主，马奇玛的存在可谓是最吸引大家的地方。作为支配恶魔的她，能力上是仅次于电锯恶魔和暗之恶魔，能够支配绝大多数的人类和恶魔。为了顺利支配电锯恶魔，她设计了让电刺得到幸福，然后亲手摧毁她幸福的事件，导致电刺跟马奇玛迎来了最终一战。不过马奇玛却没有想到，电刺用电锯恶魔的心脏制作了分身，在
在他分神的时候将其击伤。本来马奇马是不会被一般的进攻击伤，但电刺因为喜欢着马奇马，就连进攻也怀有爱意，这也就导致了马奇马无法用自己的能力复活，并且电刺击伤马奇马后还将其吃下了肚中。就这样，马奇马这个名字彻底的消失。好了，关于今天的内容到这里就结束了，其中你最喜欢哪个角色呢？欢迎在下方留言互动。最后，走之前给小妹点个三连啊。